BOSM-8018是一款针对工程机械行业用的龙门式复合数控3面躺醒床。机床采用固定式龙门、移动式工作台的结构，龙门左右立柱均配备卧式滑枕，龙门横梁配备立式滑枕，左右卧式滑枕可以同时或独立加工，一套立式滑枕可以独立加工工作，可实现起销、旁销、断孔、钢